太太在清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在2020年12月19号到28号这段时间，在清迈的湾利曼会有一个集市，它叫做 Bin Phai Festival。Bin Phai 是泰语，我不太清楚是什么意思，但我觉得好像跟烤火呀、烧烤、篝火有关系，因为 Bin 嘛就是烧烤的意思，然后 Phai 是火的意思。而且每次在 Bin Phai Festival 都一定会有一个传统的项目，就叫做烤棉花糖。我现在已经把车停在了玛雅，因为在那边停车位已经全部都满了。巨大的圣诞树，好漂亮啊！然后天上还有一轮月亮哎。走，安妮。这个街角你们熟悉吗？有多少人已经很久没有来过泰国了？我在泰国等着你们哦。走了，去测体温，宝贝。Thank you。安妮，你有这个吗？哪一个？这个集市只会出现在泰国北部城市的冬季。我2016年来清迈逛的第一个大集市就是它。看，有人在烤棉花糖。看，就是这个火炉。走，我们也去拿棉花糖。这个是辣炒方便面。看这个巨大的鳄梨。这个章鱼小丸子里面每一个里面都有一整只的章鱼。安妮타来看75 75铢。这是安妮最爱吃的巴斯克芝士，好吃吗？看这么多人在排队，他们在排什么队呀？炸鸡。好香啊！漂亮的圣诞树，快看！走，我们要进去了 ，Let's go。安妮没有吃饱，就过来吃一份猪腿饭。其实我跟你们说哦，清迈的猪腿饭并不是只有凤飞飞家的好吃，有很多店都很好吃。这家店的猪腿饭，小份的是60铢，大份的是80泰铢。这是安妮新买的香水，在Moshi买的。你喜欢这个味道是不是？好了，还给你了。在后门这儿也有很多好吃的。哇，他们在做小丸子，看热腾腾的小丸子。这家店卖的是各种沙拉。我要吃点什么呢？我觉得一点主意都没有。这家店是卖煎饺的。烤喷卡，这家店卖的是猪脚圈和烤豆腐。这个猪脚圈它不是猪脚，它里面炸的是玉米和芋头 ，mixed and small。我要一个混合的。看，这是我的一份小份的猪脚圈和豆腐。走喽，去享受我的美食啦！特别的香啊！他把这个酱料全部都倒在里边了。这个就是猪脚圈。很好吃。这是一个可以挂在口罩上面的串珠，你穿好了吗？好，你戴着吧。你看这里有很多的花色可以选择。如果是男生的话，可以用上面的这些，比较简单。你看这一条，男生用就可以，是这种蛇骨链。看，我也买了一个这样的串珠，挂在自己的口罩上，然后它是3根100泰铢。走吧。哇哦，全是好吃的寿司哦。这家店是卖草莓大福的，哇，大大胖胖的，每一个草莓大福都有不同的馅料。这家店卖的是牛角包，4个99泰铢。99是吗？很巨型的大薯片，买10送1的意思。好香啊！看到处都是在烤棉花糖的人。
这个可爱的小朋友，他也在吃棉花糖，好热闹啊！大家围在一起烤棉花糖，把棉花糖的表面都烤得焦焦脆脆的。这家店的烤肉感觉特别的有气氛呢，真材实料的大块肉肉。然后这个锅里还有他们熬的这个酱，感觉是蘑菇啊或者奶油什么的。对，一个是蘑菇，一个是菠菜的奶油汤，59铢一份，配这个牛肉和蔬菜。这个是日式的饺子煎饺，他们管它叫餃子。所以我来了清迈才发现，大家都不管饺子叫 dumpling， 都叫餃子或者餃。其实每次逛这种美食集市，我会有一点淡淡的忧伤和可惜，就是在现场会有很多的泰国美食、欧美的美食，还会有日本和韩国的，但是为什么看不到我们中国美食的身影呢？就希望以后在这些泰国本地的集市上，也可以看到我们中国的美食，非常的好吃。这么多次的经过玛雅，我还没有好好的在这个像女神的小白庙之前，看看这到底写了什么。这里有一块牌子，用中英泰的三国语言写了供拜象神的忌讳条目，比如说女性如果在孕期或者生理期不能进入，然后也不能带荤菜和一些水果进入，这上面写了。还有就是不能穿鞋进入。前几天有朋友在群里问我能不能帮忙买一款包，我一看那个牌子，其实是只有曼谷才有专卖店。其实在我们清迈本土也有很多很漂亮的包包的牌子，我身后就是一个叫 Queen Quinn， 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比较喜欢的一个包包，它的配色呢比较的柔和，拿在手上也很轻，但是它的皮质很舒服，是那种有点像绒绒的麂皮的一样。这个配色的感觉柔柔的，冬天背也可以，夏天背也可以。现在在打落50%，这个现在打5折。打完折之后是1645泰铢，那差不多就是300多块钱，400块钱。谢谢，考喷卡。这个包的颜色我也很喜欢，亮橙色，这样打4折。这个小小的一点点，这个颜色跳跳的，背在身上也会很好看。然后它这个链子呢，也是那种蛇骨链的那种质感，这个是打4折。所以现在如果正在清迈生活的这个小伙伴们，你们有想要买包的话，可以过来看一下。然后这个包我觉得也挺好看的，可能实用性这个包会更强一点，里面放手机啊，放钱包啊，这旁边的这2个小袋子可以去放一些零钱什么的。考pun卡，这里我还找到2个少女型的小包包，这种设计就有一点像那个 Lean Around 里面，这是驯鹿哈，2个颜色，特别适合圣诞季节背，然后里面放点小东西就 OK。来，这个包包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一个箱包，抽绳的箱包，然后如果逛街背也可以，参加 party 也可以，也挺好看的，是不是？在 Queen 的旁边呢，还有一个专柜。这个我不知道该怎么发音哈，反正你们看一眼，它的包的设计就有点像三宅一生，是不是？都是那种菱形的，很有体积感的设计。这个我觉得比较中庸哈，黑色的，然后它有拼花，这个拿来装东西应该容积也会比较大。哦，真的很大，打开来很能装。谢谢。它也可以把它就是拼成这样的形状。这个还挺巧妙的。这个多少钱？好来看。5900泰铢。OK， 好碰卡，这个是5900泰铢，然后这个也有折扣。谢谢。I'm 于太太，I'm 在清迈。